莫问什么情，休提什么爱。160ml的豆奶，它5毛一袋，泪水打湿了豆奶，但它爱的心不曾改。前进的道路难免会跌倒，请干了这杯豆奶，除去烦恼。愿四海闯荡的广西游子八方来财，用160ml的豆奶，除去童年的阴霾。门口奶香敏得失，一袋冷暖我自知。豆奶清香人友善，前尘往事轻轻摆，牢记童年这豆奶，长大清醒闯人海。碰杯吧，各位，敬这5毛的实在，敬这160ml里藏着的美好时代，就像这豆奶，朴素却永远澎湃。天空一朵一朵雪花，一阵一阵寒风刺进我心头。你的天真美丽笑容，也是所有哀愁靠在我胸口。为何你的吻如此冰冷？为何你的眼角泪在流？我知道我们走